印度不是要从马尔蒂夫撤军吗？马尔蒂夫选出新领导人之后，要求他5月10号前必须要完全撤离。然后3月5号呢，马尔蒂夫也跟中国大陆签了这个军事援助协议啊，细节是没有透露。但是大陆微信公众号很有意思，他们看到了很多细节，就说马尔蒂夫呢和两架军用直升机跟一架军用的这个固定翼的这个飞机啊。有什么印度的文职人员操作，也就是说印度就是不肯走撤军嘛啊，我军人是走了，但是我的文职没有走，我还是赖在这里，对不对啊？所以马尔蒂夫国防部说，印度的文职人员机组已经抵达啊，这个5月10号必须要撤出等等。然后呢，这个是重复贴上了，所以你怎么看待？当然，这个印度撤军之后不是，这个他在另外一个地方弄了一个军事基地。所以印度的野心也好，印度有很多特殊的一些做法也好，你怎么看这个矛头都指向中国大陆，尤其是这个到边境上演习，但是不巧就碰到了这个战机坠毁，这个事情引发了很大的国际关注。其实你看莫迪，他是一个很懂得作秀，也很会作秀的，他每隔一阵子就要煽动一下印度民众的情绪，那特别是在对中国大陆这边也是一样，他三不五时就来，就是一副抗中保印。就是用这种方式，就也是来玩这个游戏啊。那可是问题是，其实中国大陆一直没有把印度当对手。中国大陆一直它朝向的目标是美国，而不是印度。因为两国之间又隔着喜马拉雅山，说真的，双方要去侵占对方的可能性也不高了。所以印度其实在我看来，印度一直别要跟中国大陆别苗头。一方面是因为大家都是人口大国，另外一方面也是因为中印战争的影响。那还有。就是印度一直认为说中国大陆能够办到，他也能办到，所以他一直期许自己将来也变成世界经济大国。那当然，人家有理想是 OK 的，没有问题的。可是印度要想发展成为世界一流的大国，他必须要去想想看，他的真正不管是军队也好，经济也好，他的很多东西的基本架构要建立起来才行。像摔飞机，老实讲，我相信对军事稍有了解的人都知道，印度摔飞机根本不叫新闻。对。印度军队不摔飞机才比较奇怪，但这个还蛮特别，所以大家就讲嘛，他创了一个印度的奇迹哈。这个印度国产的这个光辉，23年来飞安记录相当良好，也很不容易啊。因为很少飞啊，我知道，我知道他为什么会摔飞机。为什么？他真的是23年来第一架摔的，其他飞机都没有摔过，只有这架飞机摔。然后为什么这架飞机会摔呢？因为这种飞机哦，光辉战机到现在生产了几架？对啊，50架，今天少了一架，变50减1，49架。然后他为什么会？我自己推测了哈，我们要看一下，大概去年的时候，拜迪去美国访问，对，拜登送给他的伴手礼就是 F414引擎，飞机的引擎装在光辉战机上面。那是不是这个战机装了这个新的引擎，然后这飞行员驾驭不了？就像是我们的裕隆汽车装上拉法叶的这种跑车的引擎以后，这个驾驶控制不了，装上这么好的引擎，我不习惯。会啊，我们通常来讲的话，如果说是你这种跑车的性能跟系统啊等等啊，对，训练啊，会不会是这个原因？因为这原来引擎很差，只能飞700公里啊，才700公里。对，所以拜迪就去跟美国说他要莫迪啊，就去跟这个拜登要这个。跟他买引擎嘛 ，F414就是现在 F18战机的引擎，然后装在这种光辉上战机上面。我推测了，会不会是他真的是装了以后试飞的时候，这个飞行员操控来讲的话还不习惯，因为这个引擎马力非常的大，那跟他原来的引擎。推力差很多。当然，这个莫迪本来是要去这个观摩军演地点，大家知道这是大的一个宣传的一个场合嘛。哈，这个时候确实让为什么要去？你知道，因为他要选举了。对对，他要对，因为他要选举，他表示就像韩冰刚刚讲的，抗中牌要打出来。对呀，所以马尔蒂夫也是同样的概念呐。哈，但这个大陆微信公众号说，印度的撤军跟你们想象的不一样，他有90个军人，军人是要撤，但文职人员还想赖在那再赖一会儿。我觉得。马尔蒂夫大概也不会起身，他还是会让他留在这边。为什么？因为对马尔蒂夫来讲，他当然知道印度一直想控制他，所以他要摆脱印度的控制。可是呢，其实完全倒向中国大陆也一定会让印度这边非常不爽。所以马尔蒂夫是小国嘛，他也不要得罪印度得罪的太过头。所以如果用在一些模糊的地带，让你印度保留一点点势力在这边。也算是一种平衡呢、啊，对他也何乐而不为、啊。对，重点是他要中国大陆的观光客啊，要他的基建嘛，哈，但是又不要太得罪印度，这个地缘政治大家懂的。还有一个在中东战火的部分哦，
以色列的战机连续两天袭击了黎巴嫩的真主党，非常火大，这是18年来最激烈的交火。另外呢，黎巴嫩的真主党用一种很特别的火箭弹，叫克丘沙100多枚啊，向以色列发射过去，袭击了他们的军事哨所。双方互有一些输赢哈。厉将军怎么看待这两场大战？第一个我讲这个俄罗斯边界这个叛军的冲突其实已经很多年了啦。不是现在才发生的，也不是最近才发生的。普里戈金也跟他们交手过，普里戈金大家应该都还记得吧？对，都已经被这个普京干掉那么久了。但是他那个时候就曾经警告过俄国政府说，这两个这些叛军呢，要注意到，如果说让他们壮大来讲的话，对我们边界是一种危害。所以说他在这个别尔哥罗德这个地区来讲，这个边界的一个省来讲，他们一直活跃在这个地方，就是俄罗斯自由军团还西伯利亚营，他们一直在这边活跃了时间很久，所以大概去年的时候，他们就曾经在这边对俄国发动攻击。那为什么这次会比较严重呢？因为俄国来讲，他集中兵力到阿夫迪夫卡那边去作战，所以边境上面我们要知道，俄国其实边境很长的。他没有办法说每一寸土地都派人去防守，所以事实上俄国自己本身的兵力是很薄弱的，那这些叛军他们会有活动的这种空间跟时间。那这次来讲，但是我觉得这个事情不会影响到俄乌战争的大局来讲，大的局势是不会影响到，因为这东西对俄罗斯来讲，他只是把它定位在一个恐怖分子的一个行为行动上面。但是我特别要讲这个俄乌战争来讲，我们从一个人讲的一个实话，就是教宗讲的那句话，对不对？乌克兰要有举白旗的勇气。我觉得以教宗的出发点，他绝对不是在唱衰乌克兰，而是他看到了大局，他知道说双这个乌克兰来讲的话，他以人道关怀立场，这场战争不能再打下去了。这个包括欧洲来讲，他因为这场战争造成通膨，造成人民的财产、生命的损失。教宗觉得不能再打下去，美国可能是觉得不能不打下去。对，所以到此刻为止，你看到给这3亿美元，就没有什么用啊。我觉得这3亿美元真的是不够这种战争塞牙缝了哈。但是讲到教宗讲这句话，我也要特别跟民进党讲一句话啊，你们也要有说实话的勇气。对，尤其是这段时间，真的是在两岸关系这种兵戎相见，现在感觉上面只有邱国正有说实话的勇气，但是其他的这个民进党高层政府来讲的话，到现在为止还一直在说谎，想要欺骗国人。我们刚刚前一个小时所讨论的结论是这样。那跟俄罗斯乌克兰的现在这种战争比较起来的话，似乎好像是有一种相似感。对，因为全世界都说台湾是第二个乌克兰嘛，现在乌克兰几乎是全国打成了废墟啊，人口出逃1000万。中东这边来讲的话，其实你看跟黎巴嫩来讲的话，其实他们最怕的还是真主党了，因为真主党他这个克萨丘的火箭，事实上就是伊朗那边攻击的。那这件事情来讲，中国有派维和部队到黎巴嫩的边境去那边做维和的动作，已经派去了。但是，那时候本来是希望借中国的力量，然后美国希望中国来帮忙到这边派维和部队，然后让以色列不要说是兵分多路来作战。但是看起来好像效果也不大，这边跟黎巴嫩真主党也确实就干开了。我如果觉得这边如果说是在打起来的话，可能现在，为什么黎巴嫩真主党会在这个时候，虽然说中国已经都出面了，派了维和部队在这边，他还要继续发起这种攻势的动作。其实我最主要的还是在解救加萨，避免加萨南部那个拉法城市被以色列的攻击，然后希望以色列能够转一些兵力，转一些注意力到北部这个地方来，不然的话他是加沙那边，大概拉法这边，如果说以色列对这边攻击来讲的话，可能这些加沙地区的巴勒斯坦的这些民众可能是毫无生路可走。但真主党这个抵抗得了以色列吗？18年来最大的一场攻击。我觉得他不见得可以攻击的进去，但他觉得有能力抵挡得住。因为这么多年来，我们知道以色列现在来讲的话，它毕竟是一个小国，所以我们用兵最忌讳是讲究集中跟节约嘛。你要攻击的方向，你要集中你所有优势兵力去那边攻击；那你次要方面，你要尽量节约兵力。所以我觉得，就以色列来讲的话，你现在来讲多路作战，你到底要主力要放在哪边？你要放在加萨，还是黎巴嫩，还是叙利亚葛兰高地？
你可能会面临这些地方同时对你来做开战。如果这样的话，美国这个拜登已经要跟你摊牌了，对，前两天拜登不是要摊牌吗？他说就是说我可能考虑不再支援你。事实上现在也有这种呼声了，这个川普就讲了嘛，如果说我当选之后，第一件事情就把支援乌克兰跟支援这个东西就断掉。那如果说这种断掉来讲啊，拜登是不是借这件事情就是要跟纳坦雅胡摊牌，逼着你必须要走上谈判的路线，停火？不然的话，现在拜登也受很大的压力啊。他这些难民人道主义，全世界都不会认同的，任凭你这样残害那些无辜的老百姓、手无寸铁的老百姓，没有人可以看得下去。你知道，那战车大炮，我觉得像那天他们只是一个医院里面，就是为了抢那个粮食，空投粮食，那真的是哈，人神共愤。对，那你拜登，我相信全世界来讲都不会接受这种，看到你都没办法接受，不管你任何肤色的人种都没办法接受。所以拜登有他的这种人道主义的压力，所以他跟纳坦雅胡要摊牌嘛。那我觉得，黎巴嫩这个时候珍珠党发动攻击，可能有一点要缓解加沙走廊的这种拉法那边的一种，就是以色列对他的一种攻击，希望他能够减缓或减弱。尤其是马上要斋戒月了，对不 对, 对？这个斋戒月还要再打拉法的话，就会跟全世界的这个穆斯林为敌吧？是是是，这个事情会更大。